还要提醒的是，民众到医院看病拿药要特别看清楚药单。有民众咳嗽到林口长庚看诊，这止咳药一天只需要吃3颗，没想到医生开错药单，上头打的是一天要吃45颗。林口长庚坦承有疏失。 看医生拿药单，当然按表吃药，但是有民众咳嗽到林口长庚医院看诊，看了医师给的药单，整个傻眼。每天3次，照3餐吃，每次15粒。要是一天照3餐吃，就得吃45粒咳嗽药，3天份共135粒止咳药，简直要病人吃药吃到饱。万一病患照单全收，那副作用呢？因为咳嗽的镇咳药大部分都是中枢止咳剂，剂量太高，它对中枢的抑制的作用会很强，所以会头晕、晕眩的。 真的到中毒剂量了只是呼吸会变得很缓慢，可能会造成呼吸的氧量不够。医师提醒，万一吃到的是麻醉药类过量，就可能呼吸衰竭致死。网友怀疑医师专业，果然是医师开药先开错剂量，没想到药师也没发现错误，135粒咳嗽药照开不误。林口长庚医院承认疏失，也表示不排除要对相关人员惩处。医师、药师先后出包，酿成大错。不过也因为药的剂量多得离谱，病患没有傻傻服药。记者吴一轩、林志纯台北报道。